Hello，大家好啊！这个视频来聊聊 Google 最近在偷偷裁员哈。最近这个 Meta 啊，还有其他的一些公司裁员啊，已经大家都知道了啊。我视频中也说过，也出上了新闻。但是 Google 呢，它也在裁员，但是它的裁法呢，和之前讲过的那些公司完全不一样啊。Meta 是一天之内宣布裁了这个8000人，全世界头条啊。而 Google 呢，是把同样规模的裁员拆成无数个小动作，悄悄的一点点的进行，几乎不上头条。那么我今天就要带你看清楚，就是这套悄悄裁人的手法，为什么它比高调裁员更加高明，也更加可怕。先讲这个 Google 到底在裁什么？如果你只看新闻头条呢，你可能会觉得 Google 今年没怎么裁员啊，因为它从来没有过那种宣布裁员这个1万人或者是大几千人这种大新闻。但如果你把2026年发生在 Google 的事一件件拼起来的话，你会发现你会看到一幅完全不同的画面哈。2026年2月，Google 向全球业务组的部分团队发出了自愿买断也就是自愿退出哈。给你一笔钱你可以退出，但是你自己自愿申请的。2026年初Google 又向这个知识与信息部门发出了买断。这个部门有多大呢？光是它就包括了搜索、广告、电商，大约2万名员工。同时被波及的还有中央工程师、市场、研究、传播等多个部门。到了6月初也就是最近2个星期， Google 又在云计算部门悄悄裁掉了一批人。其中呢，包括它最精英的网络安全团队之一，叫做威胁情报组，还有2022年被 Google 花大价钱收购的网络安全公司，这个叫什么来着？Mandiant 的员工。那 Google 云这几年其实发展非常好啊，它的增长都是2位数的增长就是这样的部门也经历裁员，还是悄悄裁。这次云计算的裁员呢， Google 没有发任何的公告员工是怎么让外界知道的呢？是他们自己一个个在领英上发帖子说这个他昨晚被裁了之类的，这种外界才知道。其中一个首席情报分析师叫做 Andrew他在领英上写道，他昨晚被裁了，还有很多 Google 威胁情报组的优秀同事一起被裁了。把这些全部拼起来，你会发现 Google 在2026年的裁员规模其实一点都不小它只是没有一次性的大张旗鼓的宣布过。这就是这件事情最值得讲的地方Google 为什么要这么做为什么他宁可把裁员拆成这个10几个小动作悄悄的进行，也不愿意像 Meta 那样一次性宣布痛快了事。这背后呢，有一套非常精明的值得我们看懂的方法论我把 Google 这套悄悄裁员手法拆成4个具体的招数。第一招叫做自愿买断代替强制裁员，这是 Google 最核心的也是最高明的一招。什么是自愿买断呢？就是公司不直接裁你，而是给你一个选择，你可以拿一笔钱上金钱上费，自己主动离开。Google 在发这些买断的时候，话说的非常漂亮，他的高管在内部的邮件里面写的是，这个项目适合那些对 Google 的使命和目标感觉不那么兴奋、不那么一致的人，或者那些难以适应他们需要的工作节奏的人。翻译成人话就是，如果你跟不上我们现在的快节奏，或者你对公司方向有疑虑，那么你就可以拿钱走人了。你看这个表述有多巧妙，他把我要裁掉你变成了一个我给你一个体面的自己选择的退出。被裁是公司抛弃你，自愿买断是你自己选择离开。这2件事情结果可能一样但是感受和对外的叙事完全不同。而且呢，自愿买断在统计上往往不被算作裁员，它不需要走那个美国法律规定的必须提前申报的大规模裁员程序，也就是 WARN WARN 它不会出现在裁员追踪网站的大数字里面，也不容易触发媒体的关注。这就是第一招的精髓，用自愿的2个字把裁员从一个公开的负面的事件变成一个私下的看起来你情我愿的交易。
这对一些员工来说确实也是有好处就是了，因为一些员工他如果跳槽的话，辞职是1分钱没有的，但是你刚好要跳槽，然后这时候有自愿离职买断，你这不是双赢吗？又跳槽又拿了钱所以说我也不知道申请自愿离职的是不是都是核心员工啊，他们都是一些能跳槽的人才申请，对吧？不能跳槽的就不申请了当然会不会强制的，或者是给你穿小鞋，那就不知道了这个 Google 裁员第2招叫做化整为零，把一次大裁员呢拆成无数次小动作，这就是今年Google 和 Meta 最大区别。Meta 怎么做的？一次性宣布裁8000人，这个数字太大了，大到必然上所有媒体头条甚至他都没上媒体头条，媒体都自己通过内线小道消息把它给这个挖了出来，然后上了头条。那么裁这么多人，必然引起股价波动必然让全公司恐慌。那么 Google 怎么做的呢？他把裁员拆散到一整年里，拆散到不同的部门、不同的时间、不同的名义下。2月买断一批这个春天的时候绩效淘汰一批，年终的时候云计算季末的裁一批，合同工那边在悄悄结束一批项目，还有一个一直在执行的针对中层管理者的扁平化的项目也在进行中。每一个动作单独拿出来都不够大，每一个都有一个独立的理由、独立的时间线、独立的说法。有招聘行业的分析师就一针见血地指出，正是因为这些裁员被分散到绩效评估、资源买断、部门结构重组、管理层扁平化这么多不同的动作里面，每一个单独拿出来都不足以撼动市场，不足以成为一条大新闻。这就是化整为零的威力同样是裁掉几千人，Meta 的那种方式是在水面上引爆一颗炸弹，所有人都看见。Google 这种方式是让水位一寸一寸的悄无声息的下降，等你反过来，水已经没过腰了。这2种裁员呢，可能最终裁的人数都差不多但是 Meta 让大家都知道， Google 的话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Google 裁员第三招叫做静默裁员，就干脆什么都不说，不像其他公司裁员还要发个公告，它干脆就什么都不说。前面说的云计算部门裁员就是最典型的静默裁员。Google 它没有发公告，没有发内部信，没有任何官方声明，它就是非常直接的砍掉了一批人。被裁的员工呢，公司账号立刻被切断，很多人只能用私人邮箱给同事发一封告别信。外界是怎么知道呢？全靠被裁的员工自己在领域上一个个发帖子。当媒体去问 Google 的时候， Google 的发言人直接给的回应是一句标准的什么信息都没有的话。他说我们会定期的评估内部结构，以确保我们能够更好的满足客户和行业不断变化的需求。这句话你细品一下，他没有承认裁员，没有给数字，没有给理由，他又显得好像在正面回应，所以说这个 Google 的发言人的回应还是有水平的这就是静默裁员，让裁员发生，但拒绝给他一个官方的可以被记录、可以被追踪的形态。没有数字，没有公告，这件事情在官方层面就好像从来没有发生过一样。那这样确实挺好的其实很多时候虽然同样裁了几千人，其实公司里面大部分人都是不知道的，很多人都是没受影响的。毕竟 Meta 裁了8000人，也就是10个人中9个人没受影响大部分人没有受影响。如果你不去通知的话，大部分人可能依然觉得这个世界太平，也确实对大部分人来说世界还算是太平的。Google 裁员第4招也是最根本的一招，用一个无可指责的理由，就是把所有的这些动作统一包装起来，包装成统一的理由，那就是 AI 也就是最近所有公司裁员的理由。Google 几乎所有的裁员对外的说法都指向同一个方向说他们要把资源集中投入到 AI 上。而这件事情最讽刺的，也最能说明问题的，就是云计算的那次裁员。就在 Google 砍掉网络安全团队，砍掉那些调查真实黑客攻击的人类安全研究员的同一周， Google 正在它的云计算大会上隆重发布一系列 AI 驱动的安全新产品，包括所谓的自主防御能力、智能体防御框架、
你看到这个对比了吗？一边是发布用 AI 来做网络安全制度的网络安全这种炫酷的新产品，另一方面用裁掉真正用人去调查国家级黑客攻击的资深研究员。Google 用 AI 安全产品替代了调查真实威胁的人。在那次大会上 ，Google 的 CEO 批裁还宣布了一个数字，2026年 Google 整体机器学习算力的投入里面，超过一半要投给云计算。这句话呢，翻译过来就是 AI 基础设施的投入正在挤占公司其他一切的资源，包括那些资深的、薪资不菲的，但不直接服务于 AI 的人的岗位。讲到这里呢，我们能回答最开始的那个问题了 ：Google 为什么要悄悄裁呢？因为悄悄裁对 Google 有3个巨大的好处。第一个好处就是保护股价和品牌。Meta 一次性裁掉8000人，股价短期波动，品牌被打上在大裁员的标签。而 Google 用化整为零、静默处理的方式，市场上几乎无感。外界对 Google 的印象仍然是那个最稳健、没怎么裁员的 Google。对想要跳槽到 Google 的人也不会有所影响。第二个好处就是避免恐慌和监管。一次大裁员呢，会让全公司人心惶惶，也会引来工会、媒体甚至政府的审视。而悄悄裁呢，把冲击散开，每个部门的人都觉得这次没有轮到我，整体的恐慌和外部的监管压力都被稀释了。第三个化整为零的悄悄裁员的好处就是也是最阴险的，维持一个 Google 没有大规模裁员的官方叙事，因为每一次动作都不大都有独立的名义。 Google 可以非常理直气壮的说Google 没有进行公司层面的大规模裁员，他们呢只是在做一些团队层面的正常的结构调整。这句话在字面上甚至它是成立的但是对那些被裁掉的人来说被一次性大裁员裁掉和被悄悄的这个寂寞的裁员请走其实并没有区别，没有任何区别工作一样是没有了。那么讲到这里，我必须讲一个能让你看清这套手法本质的细节。Google 内部的工会叫这个 Alphabet 的工会，在这一切发生之前就发起过一个请愿，这个请愿呢已经收集到超过1400个签名。请愿里有一句话说的特别戳心，员工们写道：公司明明处在一个非常强劲的财务状况里面，却让这么多有价值的同事在没有任何解释的情况下离开，这让人更加痛心，更加心痛。注意这句话的关键，财务状况非常强劲，也就是说 Google 现在财务其实是非常好的，裁员并不是经济的原因。这也是这个2026年今年这一整波科技裁员最核心也是最反常识的地方。Google 它不是因为没钱裁员， Google 是全世界最赚钱的公司之一，它裁人并不是因为公司活不下去了，而是因为它要把钱从人身上挪到 AI 算力身上。员工的请愿还提了几个要求，保证遣散金，在裁员之前先提供买断，保证基于个人能力的评级，而不是那种把人分等级然后淘汰末位的制度。这些要求背后是一种深深的不安全感请愿里直接写了一轮又一轮的裁员，让我们对自己的工作感到不安。这就是悄悄裁人这套手法对留下的人造成了真正伤害。如果是一次性大裁员，痛快是痛快但裁完了已经裁完了，剩下的人至少知道这一轮过去了，我们暂时安全了当然现在的时代背景下，大家也都知道有下一轮但是呢，这种悄悄裁化整为零，持续一整年的裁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每个季度每个月你都不知道下一个悄悄裁员、寂寞裁员、不发公告的裁员的动作会不会轮到你的团队，会不会轮到你。这种持续的看不到尽头的不确定性对一个人的精神消耗比一次性痛快的大裁员可能会大得多。那么 Google 裁员跟我们到底有什么关系呢？不管我们在哪个行业哪个公司如果我们的公司开始用自愿买断结构优化，
聚焦核心业务、提升运营效率等等这些词的时候，那么我们就需要提高警惕了哈，因为这些词呢，很可能就是悄悄裁人的开场白，而且呢，要特别警惕资源买断。招聘专家说得很清楚，买断呢常常是裁员的前奏，但不总是哈。公司通常会提供资源买断，温和的减少人数。如果呢接收的人太少，达不到他砍成本的目标，他就会动用强制裁员。也就是说，当买断出现的时候，它往往是一个信号，这个部门正在被列入需要缩减的名单。就是当我们公司有资源买断的时候，我们需要去做几个冷静的判断哈。我之前做视频有说过哈。我们所在的部门是不是公司的战略核心是不是公司的印钞机？我们的工作是直接创造收入呢，还是属于这个成本中心呢？是给公司创造价值呢，还是公司的成本呢？如果公司明天就有强制裁员，那么我们手上的技能在外面的市场上还值不值钱呢？需要把这几个问题想清楚，比这个纠结这个裁员到底会不会轮到你会不会轮到我们要重要的多。现在这个 Google 的悄悄裁员Google 今年裁员其实是把一个残酷的真相用最不引人注意的方式悄悄地告诉了我们，在 AI 挤占一切资源的时代这个 AI 时代，大家都需要买这个 token 算力的时代，一家公司就算再赚钱，像 Google 这么赚钱，也会持续的安静的把那些他认为不够核心的人认为是这个成本而不是这个收入的人给请出去。Meta 的方式是当着所有的人的面前开一枪，这种还算比较直接Google 的方式是在你毫无察觉的时候悄悄的把氧气瓶抽走。哪一种更可怕看完这一期，每个人心里可能会有他自己不同的答案。OK， 虽然裁员迟早会发生，但希望我们都不要这么快经历裁员，能够坚持到最后一波吧。感谢看到这里，如果觉得视频还不错的话，请帮我点赞、关注、订阅、转发。那么下次视频再见，拜拜。